经理，谢谢大家。接下来欢迎六甲的帅哥，拍拍手。哇，每一个都有打领带哟，帅帅帅。先带来鸭梨大，对，老师查了一下，它叫做鸭梨大，这首歌叫鸭梨大。哇，我们的舞台在盛况，你跳小一点，帅到舞台快翻掉了，小一点，小一点。还好我们的舞台很坚固，不然会被你们帅到翻掉了。加班十二点泡面晚餐，谁抢个麦，这一次谁买单？你开的车比我多两个轮胎，大不了晒晒太阳都有点干，你穿裤衩看得爱怎么自然，这样的关爱不爱他烦不烦？人生变得是什么一起来哦！